仿佛同眼泪。浪浪丁超话排名，别到第二，来自唯粉姐姐的内卷。哲瀚发布电影主题曲《摩天轮》是傻瓜新歌，他的文案和其他主创微博文案不同，不写女字旁的他，忽略性别，只带恋人，用转到高处的独家浪漫代替。有说法说，恋人一起坐摩天轮达到最高点时，如果与恋人亲吻，就会永远在一起。在电影《爱你，西蒙》中，西蒙和 Blue 在摩天轮最高处接吻，打破世俗宗教，在一起被大家认可。而小蓝还多次用在了哲瀚的文案中表白西蒙。在《山河令》花絮中也有摩天轮元素，俊子向哲瀚指对面的摩天轮。摩天轮二十米长。最巧的是，在芜湖市有一个中国第一高的摩天轮，位于松鼠小镇。哈哈，芜湖、松鼠、摩天轮，元素满满。摩天轮是傻瓜，去哪儿我都会跟上，就把天空当作眺望着同一个方向，跌倒才不哭大笑。你在这个夏天一起去见你想见的人吧。嘿、hey, 看这儿，我数着八小时时差，忘了自己孤单多久了。今天俊子在中餐厅综艺录制中穿着花蝴蝶 T 恤，这件衣服恰好是粉丝推荐穿的衣服，疑似点菜成功。